好的，内江的朋友们，这一次我们期待已久的泼水节它是真的来了哈，这是真实有效的。前段时间就看到我们内江那个官媒，它不是在宣传我们会有一个水龙的一个表演嘛，然后伴随着就是我们的泼水节的一个进行。然后就在今天晚上，我去到了我们东兴区体育馆，就是万达后面那个体育馆哈，新体育馆。然后已经有工作人员那边进行一个彩排，还有舞台的一个搭建以及活动区域的一个准备哈，我都已经去看了。然后也有现场的图片哈、视频给大家看一下。因为我是时间仓促，我是晚上就大概看了一下的。然后包括就是我们内江自己的官媒也在做一个宣传。它这个活动的话是从上午就要开始，但是上午的话是做的一个启动仪式，包括也会有一些小的互动，在早上的8点半到9点这个时间进行。然后我们期待的水龙表演以及泼水节是晚上的7点半。哈，是晚上的7点半，大家根据自己的时间来就可以了。然后7点半呢进行水龙表演，然后我们如果要去参与、要去耍的朋友哈，尤其是家里面有小朋友呢，喜欢耍水的哈，我们要去耍的话，就是尽量我们的穿着啊那些轻量一点啊，因为可能会把自己打湿，还有穿鞋子那些穿防滑的哈。还有就是我们既然要泼水，对不对？我们要准备好我们的工具，我们瓢瓢、盆盆、水桶，还有那个水枪哈，这些都可以准备起。水龙表演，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了解过，它其实应该就是一种民间的一种技艺哈，就是舞龙，然后伴随着可能会泼水哈，这样就形成了一个水龙的一个表演。泼水的话，就是说我们的旁边围观的应该是可以用水去泼前面表演的那些人哈，就是舞龙的那些人，然后也可以互相的去泼水，然后达到这个泼水节的一个氛围哈，就是应该是这样子的哈。然后具体的话要听从现场的一些工作人员的安排嘛，应该会有主持人组织这个的哈。所以说这一次的泼水节你会不会去？然后他这一次的话是应该有3场，我看他那个宣传上面说有3场，3场的意思是不是有3天的意思呀？然后就是活动地点哈，就是我刚刚说的，在内江市东兴区的体育馆哈，就是万达后面这个体育馆，大家千万不要走错了哈。做一个温馨提醒嘛，就是说我们去耍的时候，肯定现场有很多小朋友啊、老年人呐、大家在耍的时候一定要有个度哈，千万一定要控制住，就是尽量尊重他人哈。我们在泼水的时候、进行游玩的时候哈，要兼顾到尊老爱幼这一些，我们一定要做到位。还有就是我们一定要妥善保管好自己的随身物品，我们带过这样的手机啊、包包啊这些，一定要妥善的保管好啊，千万不要刷了之后把东西刷丢了就不好得了。最后也希望大家玩得开心哈。这一次活动的话，大家都不晓得会举办成什么样子，但是可以去看一下啊，可以参与一下。记住了哈，8月8号晚上的7点半。